我的，你看看我张先秋，还记得水浒吗？水浒可只讲了一半啊，同志们都等着后面呢。我的，我看书的时候都没有那么都没有。1926年上任，参加游击队3年，于1942年春对敌战斗中牺牲，终年16岁。队长，队长。当初你不把我从雪地里救出来，你也不会为了保护我而赔掉命啊！都怪我，都怪我！胡勋奇，这是革命，是革命就会有牺牲，这是不怪你。见到人了吗？没有，鬼子不让往里边去，人也见不着。微山村的村长是咱们的恩人，现在落在鬼子手里了，真让人担心呐。哎呀，走。爹。嗯。刚才那些是什么人啊？来这儿干啥？这些人呐，甭管什么人了。这世道啊，能活着就不错了。走。哥，站那儿啊！你真收拾啊你！他们人呢？我们看见呀。行，他们不去，俺们自己去。本来都是孬种，队长以前白疼他们了。别人俺不管，这仇必须得报，必须报。好，这次咱来都是自愿的。东哥，咱这次出来。不是领导的命令啊！不是啊，赵姐就知道，咱还能来吗？你没和他们说清楚啊？他们新来的，跟他们说清楚了，他们还敢来吗？哎，也就是说，咱打胜利了，也没有勋章，着什么急啊？这不锻炼机会吗？俺不管，俺入伍啊，就是为一块牌牌，回家俺脸上也有光。那就这样，怎么说我也是队长警卫员，完事儿我送你一块。陈雷，吴儿，哎，三哥俩好好干。好，来，来。哥，大碗炸上有拌面馍吃不？放心，有哥在，不会让你饿着嘞。哎，好。好兄弟，有人，自己人，自己人。
来的正是时候，出发。姐姐，就是他，这张脸，就算化成灰我也认得。跟着他，一些人去粮仓搞些动静，其他人跟我走，注意安全，行动。别哭了，这世道能活着就不错了。走。快！动！
们两个，跟我走。东子，你留在外面。好。
胡勋奇，快跑！快跑！随时救我们！微山岛是我们重要的战略要点，一周后，大部分精锐部队马上就要登岛。在登岛之前，务必扫除一切障碍，找到他们，统统杀掉。对。这是谁的主意？是俺，是俺，是俺撺掇大伙去的。俺对不起东子，对不起死去的弟兄，跟他们没有关系。是俺，石根自愿去了。不是啊，必须六条人命。如果老孙看见了，他在九军之下，他能安心吗？不怪你们，怪我，我带不好你们。这位，我对不起老孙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！都怪俺！俺！还是你的枪法准，孩儿啊，不是爹的枪法准，而是爹有耐性。待住一个地方，就不要轻易挪动了。打猎这玩意儿，跟那畜生比的不是枪法，是耐性。听明白了吗？
俺都记住了。醒了啊！你呀，已经烧了一天一夜了，伤得那么严重，赶紧把药喝了吧。你慢点儿，没人跟你抢。胡锡杰，胡锡杰，哎呀，可找着你了，迟到亏你了。没事没事，还愣着干啥？赶紧跟俺回去。回去，赵建秋有急事找你。找俺干啥呀？俺也不知道。他不会让俺退出队伍吧？啊啊！哎呀，反正是大事。咋，你定还年炕了？快走啊！哦，好好好，快走！哎，我拿东西。等一下，老乡，啥事儿？啊，既然你们是游击队的，俺想打听个事儿呗。你说，鬼子占领着微山岛。我就想知道岛上到底是啥情况啊！嗨，微山岛已知道。大叔，您打听这个干什么呀？哦，岛上有个村长是俺的恩人，一直想报答他，也不知岛上发生了啥情况。你们要是知道，快说啊！哎呀，男子汉大丈夫，痛快点行不行啊？哎，就是啊，哎，你出啥事了？大叔，微山岛上的村民，快救！乡亲们不能白死，这笔账早晚跟他们算。别动弄了，队里真有事儿，快走！快走啊！胡勋奇找回来了，政委，要杀要剐，随便吧。伤好点了吗？啊？哦，好多了。这次你可立功了！立功了！你带回来的电报我破译了，快看看。我也不识字儿啊，你说。跟我来。来呀！哎。果然不出我所料啊！日军将把微山岛作为重要的后勤基地，一周之后将有重兵部署。你们看，微山岛三面环水，一面环山，北临我军物资大后方。这个地方进可攻，退可守，又是水上的交通要道，这要是被日军占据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是，要是日军真的在微山岛部署了重兵力，咱们再想夺回它。难上加难。胡勋奇，哎，你去牛家屯；石头，你去马家铺。哎，我们要把手上的情报告诉同志们，好好和他们商议商议。好，好。有情况！鬼子来了，快走！快点，快点转移！快，快，快，快跑！
快往那边跑！走！中尉，中尉，撤进废墟！快走，走，快走！快跟上！快！跟上！小五，跟上！快快快！快！快快快！这里应该安全了，注意警戒。卖命你得不到好死，你个老东西，信不信我一枪毙了你？来呀，来呀！爹，爹！哎呀！太君，太君救我呀！我中弹了，太君，太君救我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太君，你看这些，这都是他们打的，太君，太君呀！
吴营长，你们都没事吧？没事。撤！撤！哎，胡勋奇，走了，走了！别过来！啥子？别过来！哎呀，走了，才走了！准备。哦哟，太准了这个！看来得拿出点真本事了。逃跑！别过来，不行！准备好。不。妹子，妹子，妹子，哥替你爹报仇了，哥把那老鬼子给打死了。你坚持住，坚持住，妹子，营长，今天多亏您及时赶到，要不然俺们的队伍可能就全军覆没了。哎，都是自己同志，客气啥？那情报，我已经派人送出去了。太好了。眼下最重要的是咱们要拿下这个微山岛。如果鬼子知道他们情报泄露，恐怕会在兵力到达之前加强防守。咱们再想登岛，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啊。这位。俺知道有个人，也许能帮助咱。人不是我马月月逼死的，是这个世道逼死的，你们懂吗？这孩子六岁就跟了您，您说这话。忍心吗？这世道讲什么良心？要不是我这身子，你们站着的人都得出去要饭。我为了谁？还不是为了这个戏班子？全都给我出去！三位是？俺们想找马老板，是来打赏的，
还是来找茬的。我就是想来看一看你。马老板，俺们是想请你帮个忙。我能帮什么忙？这事儿是关于微山岛的。你们还是去找别人帮忙吧，我还想活着呢。马老板，算了，别求他了，戏子无情。动手你可不行啊！毛东升，戏子怎么了？我们凭手艺吃饭，不比你们低贱多少？就是给日本鬼子上戏，就是下贱。你个孩儿干啥子？你晓不晓得今天我们是干啥子来的？马老板，对不住你啊，我们就是想请你帮个忙，只要你肯搭把手，一定能少死很多人。马老板，俺们求求你了。算了，这事儿又不是为了咱们自己，你好好给日本鬼子唱戏去吧。走。站住！明中午，微山岛的老爷们儿大摆宴席唱堂会。那个事情你都可以不用去，你得好好活着，把命保住。你怎么婆婆妈妈的，一点都不像个当兵的，就知道保命。山有个通道，可以直接通向岛外，但那里有士兵把守。明天能不能进去，就看你们的了。那里地势非常险恶，我也没有进去过。听说是鬼子的秘密运输通道。
替你藏起来，我最需要替你藏起了，我在。 鬼子已经撤到了河滩附近，估计有五六十人的兵力，和咱们形成了对峙的状态。嗯，看样子，鬼子是想反扑。营长，上级来电。念。上级指示，前方战事吃紧，主力部队两日后才能到达微山岛，要求武营战士驻守微山岛，牵制敌军，等待驰援。两天，咱们现在一共百十来人，能守多久啊？鬼子的援军一到，咱们可能一天都守不住。 哪怕是坚持几个小时，也能为大部队争取到时间。小鬼子也没收多少人了，大不了咱现在打过去。对，以咱们现在的兵力，偷袭还行，正面交锋咱们占不了多大的便宜。准备战斗。
兄弟一臂！一臂！一臂！全军，从此给起！都给我听好了，等鬼子靠近了再打。是。开饭了啊！快吃吧。来，政委。拿一个。好。吃吧。开饭了。来。给。你的。
小吴，你咋不吃啊？哥，我不想吃。你的，快吃吧。兄弟，吃饭。快吃吧，鬼子不知道啥时候摸上来，抓紧填饱肚子。等打完这场仗，哥就带你回家啊！咱不要勋章了。哎呀，不要了。哥现在最大的愿望就是能把你平平安安的带回家。哦，听哥的，回家种地，只要有好吃的，你说咋弄就咋弄。走。好。这。Thank you.
正在冲击，，你坚持住，这位你是咱们游击队的主席官政委，政委，那这把枪，杀出来一定活活下去。政委。从来没有叫过你一声政委，但是你在俺心里一直都是一个好政委。政委，把他们的名字都记下来。兄弟们，
兄弟们，刚才听见小鬼子吹号了，一会儿他们集结人手冲上来，咱们恐怕就守不住了。想打的就留下，不想打的翻过后山就到湖边了，那边安全。俺不走，子弹打没了，俺就拿命拼。俺也不走，俺也不走，俺也不走，俺也不走。留下来，给俺哥报仇。鬼子上来了，有鬼子！打！停！别打了！小伙，一会儿你看见鬼子来了，拉。好。伤害做兄弟，开炮！
俺加入游击队啊，是为了打省长、立战功、拿勋章。回头啊，俺和俺爹回村，让村里人看得起俺哥俩。只要有吃的，弄啥都中。但是现在，我只想打鬼子，为俺哥报仇。有战争就会有牺牲，誓死不当亡国奴。像一个傻子，就是想你在战场上把命给保住。以后啊，找一个长得乖点的婆娘，身上一堆娃儿，放上一头牛，一群鸡，再养些鸭儿，可以了。俺傻鬼子，就是为了给俺爹娘报仇。小鬼子杀了那么多人，太可恨了。哎呀，把他们赶回老窝去。俺觉得打猎和打鬼子是一样的，就是想让家人平安，让身边的人过得好一点。致敬先烈，这盛世如你们所愿。